小年儿快乐啊！哎呦，准备好了都。过小年嘛，今天去把鞭炮放，一会儿把灯笼给它挂。哎呀，真好啊！这是鞭炮一响，黄金万两。我们这边过小年的习俗，早晨起来先放鞭炮，然后把灯笼挂上，然后就开始准备年夜饭了，是不吧？嗯，好，咱先把灯笼挂上，然后再放鞭炮。哎，这红灯笼买的挺好啊。放鞭炮喽！好，点火。快跑！这个回家做饭。好，弄年夜饭了呗。哎呀，爸，还有鱼啊！啊，必须得有鱼啊！咱成天抓鱼，这道菜哪能少啊？天上飞的咱安排不了，地下跑的水里游的必须得安排上去了。好，这鱼老在家了。你看这大鱼，生龙活虎的。哎呀，咱就给它挤出来。行，这道菜行啊，硬。哎，老硬了。这回挤完了，咱们把菜摘了，咱们就开始做。这回咱把菜给摘出来，你妈好做。咱们炒不了，咱们得给干点零活啊。打打下手啊。对呀。也听说你最近拍电影了。啊，我最近看那个电视剧《漂白》，那个主人公跟你长得老像了。啊。第一道菜酱焖河鱼，第二道菜青蘑炒瘦肉，第三道菜韭菜炒鸡蛋，第四道菜蒜蚝炒肉，第五道辣炒海兔，第六道韭菜炒鱿鱼。咱们这切黄瓜蘸酱吃。开饭了！哎呦，第一口粉丝先吃啊！这道菜可老硬了。这怎么样？天上的龙肉咱安排不了，地下的鱼肉必须安排。啊，这可驴肉呗！哎呦我天哪，这啥时候偷摸买的？这可老香，那是买什么都能告诉你吗？来开吃吧！今天菜系小年儿了，一下就能感觉出来，确实比以往硬了很多。你平时呢，我这终于是个年呢，基本都有。到这个时候就是花钱，一天我感觉都好几百往外花。啊，这事儿不能算钱了，你赚钱就没有意义了。好吃。今天是小年儿，在这里祝屏幕前的爷爷奶奶、叔叔和婶婶、哥哥姐姐、弟弟妹妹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多赚人民币。来，大家预备，新年快乐呗，小年儿快乐。快乐。哎，别忘了点小红心的啊！喜欢这种农村生活，点关注，点赞啊！我们视频下期再见，拜拜。